好，各位同学、各位朋友，我们今天呢继续来讲 Inkscape。好，这 Inkscape 呢这一堂课呢，这个软体我们是搭配的美学的构成啊。那我们讲过了，美学的构成一个重要的概念是点线面啊。那同样的，为什么要学这个软体啊？我们面讲过了哈，这个就是面，对不对啊？点呢，我们也可以用这个语言来做代表点线面啊。点有了啊，面有了，现在这个线，我们来讲线啊。今天呢，我们要讲的核心就是线，就是这个东西。讲线之前呢，我们先针对这个软体呢的特色来做一个介绍。我们以前一直跟你讲过哈，像这样子的形状呢，基本上这个就是面积啊，这就是面积，你一定要个面积的概念，面积。而构成面积的哈，这个是它的什么？边框，所以边框在这个地方，我们可以调整，对不对哈？我们把它调整成 pixel，按右键 pixel 大小，给它调整成16，有没有哦？它就变得比较粗啊。这个地方叫做，其实这个地方叫边框，边框也就是线。等一下你概念就会出来。这其实是一个什么封闭的边框，有没有啊？这是一个封闭的边框，也就是封闭的线，封闭的线。里面是面积啊，所以呢，我们可以调整面积的什么颜色，也可以调整什么边框。边框就是线的概念，只是这是一个封闭的线。我讲了两次，是因为你要把握住这个软体设计的核心概念啊。这个其实边框就是线，只是它构成一个封闭的线，所以面积就出来了，对不对啊？就会是这样。那为什么这样讲呢？我们来看线条，线条是什么概念哈？通常这边有三个可以处理线条的概念，我们先处理中间这一个啊，背直曲线这个东西你也不用管啊，我们先学嘛啊，那这个地方按下去之后呢，先按左边这一个哈，你也不用管，开始哦，滑鼠左键点一下，滑鼠左键又点一下，滑鼠左键又点一下，你每点一下啊，它就构成一个什么，一个没有，好，最后点两下，哎，就出来了啊。各位，你有没有看到哦？现在呢，这个面积已经出来了。我们先把面积拿掉哈，这个地方有没有？看，这个是一般而言标准的线条，就是这样子，怎么样？这个是线条，只是呢，现在这个线条有没有封闭？它没有封闭。现在这个线条没有封闭，而这个线条是封闭的啊，这个线条是封闭的，就会是这样子。那我们假设现在把它当做线条来处理，所以你在处理线条其实是处理什么边框，就是下面这个边框的概念哈、哦。比方说我们讲过了，按 Shift 键再按一个颜色，没有边框的颜色就变了啊。这个边框的粗细也可以这个地方处理，有没有？喂、哎，粗细的其实是边框。然后呢，这个面积的地方呢，这个地方啊，我们随便点一下黄色，哎，面积出来了。其实这个是这样子，这里跟这里你把它接起来。你把它接起来，就是电脑所预设的面积。它虽然没有封闭，这个有封闭起来啊。它虽然没有封闭起来，但电脑一样预设了没有封闭状况之下的面积的概念，这个很重要啊。只是通常我们在处理线条的时候，会把面积的是吧？面积的填充的颜色把它取消，这样看起来比较像线条嘛，对不对哈？看起来比较像线条哈。那我们再来弄另外一个线条给你看看啊，这次呢，我们比较剧烈一点啊，比较剧烈一点哦。你看那个线条的变化就比较强，对不对？哦，变化比较强啊。我们用一个比较强烈的变化，这样强啊。好，线条对不对啊？其实这个没有封闭，没有封闭啊，所以这个是开始点，这个是结束点，它没有封闭，没有封闭。并不代表没有面积啊，它的面积怎么算？我们讲过了，这一条线跟这一条线，电脑会画出一条虚拟的线条啊。你看到，电脑会画出一个虚拟的线条，所以它的面积就是这个地方，面积就是不规则了啊。那像这个东西，因为它是封闭的线条，所以面积就是比较有规则。这样看到没有啊？那所以显然的这个概念，你如果了解，那么呢？我们所谓的线条，如果你画的刚好把它画的有一点封闭的感觉啊，点点点点啊，这个地方相接点两下，哎，
就封闭起来了。一封闭起来，面积就自动什么？面积就自动跑出来，看到没有？啊、哦，面积，因为它封闭起来了嘛，啊、哦，面积就跑出来啊、哦。如果没有封闭啊，如果没有封闭，你就是记得哈、啊，它电脑会自动算出一个什么虚拟线条来啊，电脑会自动算出一个虚拟线条来，这个面积就出来啊。现在你要先了解有面积的概念啊，因为之后面积很重要。怎么讲说面积很重要了？我们现在就讲啊，我们之后会跟你讲哈、啊，一些啊、向量，比方说你看啊，这是一个向量啊，这是一个面积，这是一个面积。以后我们会说，哎，当我们在处理形状的时候，是把面积相加啊，比方说把面积相加哈、啊，比方说现在这两个面积相加，我把这两个圈起来哈。啊在这个路径的地方，把它相加。哎呦，没有，两个物件现在被加起来变成一个物件。所谓相加，其实是什么？面积相加。所以边框就这个地方啊。那因为这个东西哦，当年我被弄得很痛苦，你知道。好，那现在各位，之前呢，我们如果这样子。你把它关掉的时候，因为我们一般在画线条的时候，常常会把面积关掉了，比较不会碍眼。啊，你就觉得啊，没有面积，其实有面积是这个虚拟线里面出来的这一条，看到没有啊？好，你不信的话呢，各位，我把它相减好不好哈？好，把它拉到最上面来哈。我现在把它相减了，我把它相减哈。这个刚开始看起来没有面积，对不对哈？我再画一下，有面积出来了啊。这两个相减会怎么个减法？各位看着哈、啊，来路径，路径哈、哦，那个相减减去，有没有？你有没有看到中间这个地方空了？有没有？中间这个地方空了，面积被减掉了啊。你看到没有？是不是？是不是面积被减掉了？对哈、啊，它的面积被减掉了，就会是这样子啊。那这个地方呢，是先让你理解的线条跟面积的关系啊，线条跟面积的关系啊。按 Ctrl A 全部选起来，Delete 哈、啊。那我们重新来讲，那通常我们学线条呢哈、啊，我们常用的是直线哈、啊，直线。我们现在理解，通过线条，我们可以来处理出什么我们需要的。在一个图文整合上的概念这一个地方，哈，我们讲过了，颜色其实线条就是边框了，哈，所以这个地方边框32，颜色这个地方可以处理，这我们讲过了。同样的哈，我们有一个叫做什么填充与边框，就这个地方我们讲过了哈，在这个路径的地方有一个、啊、物件的地方有一个填充与边框，点一下，点完之后，那通常就会被储存在这里哈。所以这时候你如果要处理它，你要处理什么？处理边框的样式啊，边框图绘有没有边框？所以你看颜色啦、饱和度、透明度，这我们之前讲过了哈、啊，包括不透明度跟模糊度，边框哈、啊，边框这个地方哈、啊。那同学你有没有想过一个问题？你看到、啊、我们说诶，这样子，刚才我们讲这样子有面积呢，从这里到这里画这一条虚拟线画起来，这个中间就是面积哈、啊，那。啊，那这个的面积，这个面积是什么？这个面积是什么？没有，为什么？因为这里跟你看哦，这里跟这里画起来，这个地方就变成什么？这个地方就变成封闭的啊，这个地方就只有一条线，没有可以封闭的地方。这个地方虚拟线画出来有封闭的地方，这个没有封闭的地方，所以它真的。如果你只是单纯的这样线条，真的就没有面积，它真的就是边框，真的就是线条，这样懂吗？好，那虽然是这样子，我们一样可以处理边框样式。其实我们反而用的多呢，哈、哦，你看到、哦、粗细在这个地方有没有啊、哦？然后呢，边框最常用的是这里起始点哦，各位可以找箭头哦，箭头出来了，我们先把边框取消掉，好不好？哦。箭头哦，好大的箭头，箭头不要那么大，好不好？找小一点的变箭头，我找这个小一点的箭头。哦，箭头出来了，这箭头也好大啊，来找小一点的哦。这个箭头哦，箭头出来了哈、啊，这个地方啊，再点右边这个地方，再找一个右边的箭头，小箭头我、哦、出来了哈、啊，这个箭头你可以找。
这我们常用啊，里面我们就画很多箭头，就这样画嘛，哈，就是线条，我们可以有很多电脑预设值的概念来处理。那中间这个是什么？中间这个地方呢，你看看你要填充的是什么东西？我们填这个东西。哇，这样看不出来哈，我们找一个这个好了。哎，怎么会没有出来？来看一下啊。不够大了哈，不够大了，这个够大一点的给你看。哎，这个中间要有线条，我们先看这个地方好不好？我先把它画，你们看到这个地方啊，这个地方看到，本来是线条，这个地方就有各式各样的变化啊，这个地方就有各式各样的变化，这个就变成我们有时候会很需要去看待的地方，对不对哈？你会有需要去看待的地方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再把它拉大一点。好，然后呢，这个地方是我们可以找一个。哎，这个地方怎么没出来？哎，这个左边的箭头、中边的箭头，这个中间应该会有一个其他的。今天怎么没有跑出来？这个中间有一个。看一下你如果是这个线条的话，哈，这个你如果按颜色，它会在箭头的这个地方有颜色，哈，再把它取消掉，这个地方就不见了。看看你要不要？但至少我们有这种线条，我们是常常需要的一个部分，哈，就是你先理解我们有这一些可以处理的部分，来，中间这一个部分是什么状况去的？是太粗了吗？太粗的影响吗？我来看一下哈，之前常常在用啊，好，来，你看变细就很细了，对不对？哈，就变成这样子哈。然后呢，这个地方在颜色一样吗？哎，这个地方怎么没有跑出来？好了，下次我弄，它应该要变化哈。下次有状况的时候再来跟各位讲哈，好，反正你先知道，就是线条可以透过边框的样式的这一个部分来处理，好不好？那基本上就会是一个我们可以理解的一个这个状况，基本上是我们要教你线条，因为这个东西我们常常用啊，有时候东画西画，那这是线条我们最常处理的部分。好，那我们时间也到了，注意哦哈，线条跟面积的关系。以及这个如果是线条，其实是边框哈，它可以有一些电脑给你的预设的变化，在边框样式这个地方哈，我们这里常用到哈，把这个观念把它掌握起来。好，那我们今天讲到这边，谢谢各位。